吃虾就换个头。哇，屁股都飞起来了！好了，不要再摇了。轻轻的而已啊。不要再摇了啦！不要再摇了！不要再摇了！好了，走了。我看到他有摇过，他有摇过的。好，有玩就好了。阿公在前面呢，小叔在那里拿球等你玩呢。我要去玩。玩，一直玩，不，哦，有蚊子哦。要出去外面，不可以再玩哦。外面有马路哦，这里不要踢了。你看，这是你的手在哪里？